迎大家来到我们一年一度关庙的我们的旺来好笋节。好，那今天哦，可以说是我们 SNS 乐团担任今天压轴乐团的部分，所以还可以看到有这么多现场的好朋友愿意陪着我们到最后，相当的开心，也相当的感动啊！啊，尤其是呢，我们 SNS 我们团长南梦老师已经连续好几年出现在这里了，出现在这里，所以关庙在地人对我们南梦老师应该都不陌生了，会觉得说，哎，非常的亲切。每一年都可以听到我们蓝梦老师温暖的歌声。那当然，今年的我们的歌单讨论了非常非常的久，历时两个礼拜挑选出来的，所以希望今天担任我们这个压轴的一个部分，能够让大家欣赏一些我们精心为大家准备的所有的好听歌曲。好的，尤其今年呢，我们的旺来节非常的特别，因为大家都知道，今年我们台湾凤梨速度上了我们这个台湾新闻，所以呢，我们要支持台湾农民，支持我们关庙凤梨，大家掌声献给我们台湾所有辛苦农民，好不好？来，掌声响起，谢谢大家。那今天呢，感觉上我们的旺来节应该是举办的非常非常的成功，而且呢，时间呢也非常的棒哦，接近了我们五月，就是我们母亲节的一个时段，所以呢，带着妈妈来到，妈妈最喜欢逛那种农会啊，就园游会，然后又有很多现在现场的非常新鲜、非常看起来非常可口多汁的水果。那如果带妈妈一起来逛的话，绝对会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行程。啊，那也不知道大家今天应该一整天下来活动也非常的多，有摊位，那也有我们的一些写生的一个比赛。啊，相信呢，绝对会是一个收获满满的一天。啊，当然今天担任我们压轴的这个SNS 乐团，希望可以带给大家最美好的一个回忆。来，今天的第一首歌曲非常的红，我也是通过蓝梦老师介绍才知道了这一首《星辰大海》，也希望大家会喜欢。向我走来。
天的第一首歌曲，因为呢，其实今天天气非常的特别，到昨天都还是大家都非常担心哦，缺水限水的阳光普照的每一天，但是今天呢，天降甘霖，因为其实在我们台南哦，农作物这么丰富的一个县市，我们农民也是非常的需要雨水来灌溉我们农作物，所以如果缺水的话，不管对我们整个台湾的农业产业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危机，所以感谢老天爷今天给了我们一个有下雨但是呢又不会妨碍今天所有园游会的一个摆摊摆设还有我们今天所有演出的一个行程，对，今天超凉的，原本还想说大家出来园游会可能又会是非常热的一个天气，但是今天相当凉爽，相当棒的一天，非常适合全家出游。那接下来的歌曲是一首男女合唱，因为我们今天 SNS 我们团长蓝蒙老师除了情谊一流，大家等等仔细听，因为今天我们全部都是现场演出，没在放卡啦，可以去听一下间奏的时候，我们蓝蒙老师是如何玩他手上的这一台电子琴那接下来这一首，如果最近有在看宫廷剧的朋友们呢，都应该听过这一首歌，来自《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当中的同名歌曲《知否》，即将由我跟蓝蒙老师共同的为大家来做演唱。
手。谢谢你，多多谢谢下给主播录一段莫大听，而且往来就是咱台湾。后来小气鬼。后来后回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没有，我想说这句。很吉祥的一个水果啊，绝对是逢年过节的时候，大家一定会买回家，招财又进宝。喝我们翁翁来。好，那我们呢，这样一年一度的一个，我们的一个凤梨好神节，也代表着呢是我们关庙每一年的里程碑，每一年的进展哦，每一年的进步都记录在这里，所以可以看到我们今年规模更加的浩大。好，那可以说是呢，再次的感谢呢，由我们各方所有的一个单位大家呢，好鼎力合作，当然还有我们今天所有前来的所有的一个观众，我们所有的一个游客朋友，有你们到来哦，我们所有人的辛苦也被看见，对我们来说呢，就是一个最好的鼓励还有支持。好，那也希望我们关庙这个地方依山傍水，其实我们这边的风景非常的多。农作物也非常的多，好，那希望呢我们都可以越来越进步，然后让大家看见我们关庙之美，发现我们关庙有真的有非常多的一个名特产。那接下来呢，同样的两个人合作，发现两个人合作大家的反应都还蛮不错的。对，而且这一首歌也是我们台湾台语天团911的歌曲911，我们的嘻哈庄小琪送给大家。我牵着我的牛儿在天津下路高歌，那鞭子挥一下牛儿马上猛来的，那汽车飙着牛车有空去点一首歌，老天在不下雨马的发车。今天下午我牵着我的烟头摇头晃脑着点头，别看小牛走经过金家感受 beautiful， 听着我的乡村琵琶，然后
大家看好站起来捧我一下，非常的开心，也非常的感动，因为其实我没有想过这个压轴真的是这么的压轴，就是压轴到我们的所有我们摊位的今天的所有的一个摊商都已经准备了，就是反有可能是因为今天天气的关系了。对对对，因为通常哦，平常的大概上礼拜，谢谢我们大概到五点的时候，天都还非常亮。我们今天安排我们最棒的歌，所以接下来这一首是跟我们乐团有关的，跟我们乐团有关的，对，团歌，对，团歌。大家应该猜不到什么歌，那我们直接公布答案，就是《月牙湾》FIR 经典的歌曲。你们觉得今天很适合吗？因为我们在湖边哎、欸。真的、欸，其实我第一次来到这边、哦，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漂亮，沿路都是美景。对啊，月牙湾献给大家。
真的是蛮山蛮海的一个，而且刚刚唱到一半，我们旁边的突然开始起雾了，突然就觉得整个气氛就出来了，气氛就出来了。所以那不是你安排好的吗？我刚刚那个干冰放蛮多的，等一下可能就要没电了，我车子要没有了，因为那个为了要让整座湖都有这个雾气，这很污染的，哦，很污染，对啊，所以我们就今天是天然还有我鼻塞没有闻到，没有。就突然间气氛，整个气氛那个环境啊，真的都非常的好。也要再次感谢我们主办单位为我们提供这么棒的一个场地哦，让我们无论是台南在地人，还是呢我们所有外县市的所有的一个游客，让大家都知道说我们台南关庙一年一度都有这么棒的一个节庆，好让大家来欣赏。接下来的这首歌曲呢，也是最近非常火红，是来自一部我们的国片里面的主题曲。如果大家有去看歌迷，应该就知影讲，它里面我的主题曲叫做《别人的》。啊，歌迷它的意思哦，其实在讲说一间餐厅只卖一道料理，啊，那家那道料理呢，可以说是发挥到最好，所以呢叫做歌迷。那相信在我们关庙这个地方，凤梨绝对是已经红到全世界，是我们的关庙之光，好不好？所以呢，我们这个节，这个这样的一个凤梨好旺节，希望可以继续的年年盛办下去。那当然，大家也希望可以年年都来参加。那这一首《把郎》哎，我就说我们的歌单真的花了非常多的时间来准备，因为这一首歌绝对跟你们听到的版本都不一样。那接下来，就让我们一同来欣赏我们跟我们蓝蒙老师 SNS。专属版本《把郎》诶，献给大家。你讲人生爱欢喜，
拢是家己。满满我们放假充电的一个，明天才被上班啊，还是要开心哈、哦。真正唔甘唔甘，下面要离开，唔甘周末要离开啦，好，所以才会唱这一首歌。因为今天、欸、已经是到了礼拜天了，对不对？好快哦，明天呢又是一个上班日哦，即将快到五月了，母亲节快到了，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活动啊，什么样的一个计划？好，非常棒的，其实接下来呢都是非常好的一些月份，那也见证着说呢我们四季的一个变化。那四季变化之后呢，就是我们一周的一个变化。对，每个礼拜啊，一个礼拜七天，每天是心情啊、心境上都有不一样的一个感受。而且听说雨都现在山上了，多好啊！现在水库啊，真的吗？真的啊！啊，所以就是下得非常的及时。对，都现在水库真的是及时雨、救命雨，非常开心。那接下来这首歌要不要由我们蓝梦老师自己来介绍一下？我就直接唱七纲，直接唱七纲。祝大家七天每天都有好心情的歌曲。我想每一首让你唱到嘛，好吧？嗯，好，来吧。
感冒听得出来我感冒吗？我听不出来，有听得出来的吗？好像都没有，大家都觉得状态就是100分啊，就跟我们旺来，就跟我们的关庙凤梨一样，都是100分，甜度也是100的。现在的凤梨真的非常非常的甜非常的当机。现在呢，其实我们凤梨哦，可以说是正当季的一个季节。像我开在这个我们关庙的路上，到处都可以看见等着呢被采收的凤梨们。好，那相信呢，今年会是一个大丰收、收获满满的一年。好，那所以接下来的这一首歌曲，那我们刚刚的那一首《七缸》嘛，是祝福大家7天都有好心情，祝福大家每天心花朵朵开。这一首《心花开》，送给大家好听的歌曲，快乐的歌曲，希望大家天天开心，天天快乐，当然身体健康平安的最重要，所以要多吃凤梨。给甲翁来，那喝我给翁来。所以接下来那一首也是李千娜了台语歌曲《心花开》，送给大家。那当然，如果呢还不急着回家的朋友们，这边的摇滚区好不好 ？VIP 区。已经不用管贵不贵宾席了，都可以自由的入座。欢迎大家呢，可以跟我们共度这美好的时光哦。人讲感情会落来，免叫一日早。
大家大家除了欢喜之外，也要心态健康，万事如意。因为像这样的一个，还没有结尾，大家还奇怪，听起来很像 ending 歌吗？会吗？会吗？不知道哎、欸。好了，我们再来一首这个凉凉好了啦。凉凉。因为现在天气凉凉的啊。真的天气凉凉。又是男女合唱歌曲。大家有听过吗？凉凉有听过吗？刚刚讲到说现在宫廷剧很夯，所以如果知否听过的话，那《三生三世十里桃花》大家应该更熟悉了，因为这部剧的流量啊，跟它的人气有更高。而且呢，非常符合像你说的今天这样的一个天气哦，大家逛着我们的园游会，看着旁边的美景哦，今天真的是一个，人家说什么天凉好个秋，对，代表的就是心情真的非常愉悦。所以你要唱天凉好个秋吗？我不会唱哎，它是一首歌是不是？我以为是一句俗语，是民歌啊。哎，那接下来凉凉送给大家。岁月无奈人生，连天风吹入水流。
军的歌曲送给大家。那很快时间也来到了我们今天的一个尾声，最后呢，这首歌是我们稍微改编了一下内容，也稍微改编一下歌名了，因为呢已经来到了我们这个快要接近我们晚上的一个时候了，当然是希望大家可以呢从白天哦一路呢就是带着快乐的心情到晚上，所以呢为大家带来这一首 One Night in 关庙。对，因为我们今天呢很主席那个是在那里关庙，所以呢特别的为大家带来这一首 One Night in 关庙。那也希望大家今天的所有的我们的凤梨，我们好损劲哦，一切是圆满成功顺利哦。
好，谢谢，再次的感谢我们的 SNS 乐团，我们的帅哥美女组合为我们带来精彩的一个演唱哦。同时，也要感谢我们今天所有来参与我们活动的所有的朋友们。另外呢，还有我们所有辛苦的工作人员，看到我们关庙区公所所有的人员哦，都在负责我们的场地的一个整理哦。再次的感谢大家，辛苦了，谢谢。